大家好，我是 Cindy。 今天这个影片呢，要来教大家如何挑选 Maybelline 这个 FitMe 系列的底妆产品。 FitMe 这个系列呢，可以说是风靡亚洲，甚至可以说是风靡全球。就是如果你没有看我之前影片就知道，其实这系列的产品我在自己频道里面也相当的爱用，然后国外的各大 YouTuber 啊也常常介绍到这一系列的产品。但是呢，因为这系列的产品实在是太琳琅满目了，就是有遮瑕膏、有粉饼、有蜜粉饼，还有粉底液。相信就是如果你就是直接走到柜前，然后看着这一堆产品，就一定会想说，怎么办？我今天到底要选蜜粉饼还是粉饼？那我应该要买遮瑕膏吗？粉底液是不是也要买一下？我到底应该买几样？大家一定都很想要全包，我可以了解你们的心。可是有时候手头预算不够的时候，只能买一两样。那到底要怎样才可以挑选到适合自己肤质的底妆呢？所以经过我自己的分析之后呢，就是我有得出一个结论，就是什么样的肤质适合怎么样的底妆。然后呢，会顺便实测这系列的底妆，就是在六个小时之后的妆效如何。如果呢，你想要避免就是这样手忙脚乱的时刻，然后对今天的影片有兴趣的话，就继续看下去吧。OK， 今天我会用左边脸跟右边脸两边脸来示范 FitMe 这个系列的不同的底妆产品在脸上的妆效。但首先就是唯一一个我整张脸都会上的呢，就是这个梦幻奇迹控油透润齿妆乳。我主要呢会加强在我的就是 T 字部位，还有这两侧比较容易出油的地方，那其他的地方会就是轻轻带过。我今天左半边脸要先示范的呢，是适合敏感肌的底妆使用方式。我平常给敏感肌的建议都是，日常的妆容呢，我们就用粉饼来上妆就好了。但我知道有些人可能没有办法接受，就是只用粉饼这件事情，因为像我脸上还是有一些小瑕疵，所以呢，面对这些小瑕疵的时候，我就会先用遮瑕膏来把这些恼人的 little things 处理掉。那我今天要用的遮瑕膏呢，就是他们这个系列的遮撑起遮瑕膏。这个东西呢，如果你之前是看过我影片的人，应该知道我是真的是超爱用。因为这个产品呢，其实美国很早就已经上市了，我那时候就已经请代买帮我买了，就整个系列整个色号回来用，因为我真的太喜欢它这个质地。首先我会用25自然色来遮我的黑眼圈，因为这个颜色呢，其实它有一点偏橘，所以对于矫正黑眼圈上面是可以达到一个蛮好的效果。就直接点开。那这个遮瑕膏的质地呢，我本人非常喜欢，因为它就是非常的滑顺 creamy， 然后在眼下遮瑕也不会卡粉。那你们可以看到它遮瑕力其实非常的好，我刚刚只有沾一点点嘛，在眼下。可是你两边对比就会发现黑眼圈已经被矫正了不少，所以它的遮瑕力其实是非常惊人的。再来呢，我就要用这个20裸肤色来遮我一些鼻翼泛红啊，就是比较有瑕疵的地方。那这个颜色算是这个系列里面偏黄的提亮色，所以它可以很好的就是把我的泛红遮掉。那这个系列遮瑕膏呢，其实你只要颜色挑得对，因为它的颜色其实也蛮广的，它从偏橘的颜色啊，然后到偏黄的提亮色，到偏粉的提亮色都有，所以你颜色挑对的话，它的遮瑕力又好，其实真的可以就帮你底妆的程序事半功倍。那我们脸上的瑕疵呢，都用遮瑕膏遮的差不多之后，就可以用粉饼来定妆。那我使用这个嫩粉饼的方式呢，是我会先用它里面的粉扑，然后沾取粉饼之后按压在我刚刚有上过遮瑕的地方。那因为这个嫩粉饼呢，它非常的贴合肌肤，所以这样子按压的时候也不会觉得干燥啊卡粉。我按压过刚刚有上遮瑕的地方之后呢，我就会拿出一个大的刷子，沾取这个粉饼，大范围的扫在脸上。通常大家都知道，如果用刷子上粉饼的话，就是遮瑕力会稍微弱一点，但这个就是完全不会，它还是一样把它的分内工作做好。我现在拉近给你们看一下，这个已经半边上完嫩粉饼加遮瑕膏的妆效，你会发现它，我这边泛红真的是超级超级超级严重，可是我这边就已经变成一个非常贴肤然后柔雾质地的一个底妆。看到这边吓死人，而且你看连这边鼻翼泛红啊，
还有下巴跟额头眉间这边比较容易泛红的地方，它都遮得很好，而且可以稍微注意一下，就是我的鼻翼两侧毛孔的部分，它完全抚平那个毛孔的质感，因为我这边还是稍微看得出来有一些颗粒状的东西，这边是完全没有，就是这个肌肤是完全被平滑掉的。我觉得它的遮毛孔的功力真的非常的厉害。那右脸我要示范的是什么呢？右脸我要示范的是从干肌到油肌都适合的反孔特务粉底液。为什么说什么肤质都适合呢？因为我自己算是比较偏干的混合肌，就是而且冬天会变得非常干，可是我自己使用这款粉底液上面是没有任何问题的，加上我身边油性肌的朋友就非常的爱这款粉底液，所以我觉得它好像是一个就是你知道油肌到干肌都非常喜欢的一个国民粉底液。首先因为我的黑眼圈真的是太深了，你们看这边跟这边的比，所以我还是会用遮瑕膏25号来校正一下我的黑眼圈，然后我就直接抹在脸上。我沾到我的头发了。那你可以看到这款粉底液呢，它的遮瑕力其实是相当好的，就是我轻轻拍上去之后，脸上的泛红就已经消失了无影无踪了。那这款粉底液它的质地呢非常的轻薄，很好推开，就是我现在用这个 Beauty Blender 轻轻拍几下，它其实就可以很均匀的分布在我的脸上。那它的遮瑕度呢，我觉得也算是偏中上，很轻易的就可以把我脸的一些暗沉啊或者是泛红遮掉。那它今年新引进的色号其中之一就是128，另外一个是122。128这个色号呢，其实我觉得应该算是黄肌可能第三白可以直接使用的颜色，那因为我算是黄肌第二白嘛，所以我就稍微混了一点110进去。那它另外一个引进的色号呢是122，122相较120之下就是偏粉一点的颜色。那我们整脸都上完粉底液之后呢，就要来定妆，用的是这个菲蜜的蜜粉饼。那我必须要说，这个蜜粉饼也是我原本就爱用到一个不行，就是我之前都会拿这个蜜粉饼来定妆我的眼下遮瑕，因为呢它的粉质非常的细，然后它也是直接一上去就会把你的肌肤揉焦的那种。我觉得它这个系列的饼状粉状产品都做得很好，我那时候定妆在眼下就完全不会卡粉，就然后也不会觉得干燥。那我们现在两边的底妆都完成了，就拉近给你们看一下两边底妆的质感的差异。这个是上完遮瑕膏跟嫩粉饼的底妆，然后这个是用粉底液跟蜜粉饼的底妆质感。那我现在要把我脸上剩下的妆完成，然后再跟你们讲一下我对这两边脸妆感的感想。好，我现在是已经完妆的状态，就是我已经把我脸上的所有妆容都完成了。我现在脸上的腮红也是 Maybelline 这个菲蜜系列新出的腮红，这个是50。那我之前在影片里面有介绍过40，就是那时候宝宝说维宁色腮红，然后我就发现，他那时候是不是说50啊？然后我好像买成40，因为我刚刚用50，我自己是觉得还蛮美的，我不知道你们觉得怎么样，可是我那时候用40就觉得普通，所以我在想我是不是我买错色号，其实维宁色腮红是50呢。然后唇膏呢也是 Maybelline 的，是那个 Creamy Matte 那个系列，然后是 Nude Nuance。 然后我现在给你们近看一下就是我底妆的质感，这边就是我用遮瑕膏跟粉饼的样子，然后这边是用粉底液加蜜粉饼定妆的样子。其实现在来看呢，两边的质感是差不多的，都是雾面，然后都是柔焦感的那种粉底。但是如果你要我挑选一边的话，我会比较喜欢嫩粉饼那一边，因为我说我平常是混合偏干嘛，所以我这两侧会稍微有一点干。那用嫩粉饼的这边呢，就是没有任何起皮啊，或者是干燥的反应。那这边用粉底液的呢有一点点，但是因为这款粉底液本来就是 for 油肌使用的，它包装上面也很明确的想说这是 for normal to oily skin， 所以你是油肌的话完全不需要担心这个问题，但如果你是干肌的话呢就要稍微注意一下。我觉得两边的底妆质感我都很喜欢，因为它就是很雾面很柔焦，然后毛孔整个隐形掉的那种底妆，非常的厉害。现在时间是晚上的6:37，对，我知道有一点晚，但是我会尽力的，就是让这个底妆在我的脸上持续6小时，然后再跟大家更新一下6小时之后粉底液的状况。
现在的时间是12:44，所以经过我戴这个妆已经有6个小时的时间了。然后这个妆容的完整度跟持久度，相信大家应该有一点怀疑说，哎，真的有经过6小时吗 ？Indeed， 我刚刚就是还吃了饭，然后睡了一个小觉，反正就是虚度我的光阴。等到6个小时之后跟你们 update， 然后你们可以看一下两边脸。其实妆容的完整度都非常的高，再拉近一点给你们看。除了我的这边鼻头比较容易出油的地方呢，有一点点油光之外，基本上是没有任何脱妆，也没有任何暗沉。那粉饼的这边跟粉底液的差异呢，就是像我一开始上妆就有说的，我这边比较干燥的地方，基本上粉饼的这一侧是完全没有任何就是不良的现象嘛，要这样说嘛，就是完全没有任何浮粉或是脱妆。那这边呢，就是比较干燥，这边有一点点小小的、一点点很细微的浮粉。如果你不仔细看的话，是看不出来。就基本上你这样睁眼望过去，妆容的完成度还是非常的高。好，经过6个小时之后呢，我要来总结一下我对菲蜜系列的底妆产品的感想。第一个是我觉得它的持久度非常的完好，就是你们近拍也可以看到我的粉底基本上是就是都还留在我的脸上，完全没有任何的崩坏或者是瓦解，那也没有任何暗沉的现象。因为我之前有看到有一些对于菲蜜系列的心得是说这款粉底液可能会暗沉啊，或者是有这种状况出现，但我自己本身是完全没有遇到这样的状况，就是它还是我一开始上的那个明亮度。第二个是我觉得这个粉底液相对来说是非常控油的，因为你们可以看到我经过6小时之后出油的状况其实非常非常非常的小，就是很细微。那我觉得可能一开始的持妆乳也有点帮助，因为我说一开始的持妆乳我是加强在我 T 字比较容易出油的部位嘛，那这两样产品搭配起来我觉得就是还蛮相得益彰的。总结我对菲蜜这系列的底妆产品的感想是，如果你想要找那种 CP 值高，就是开价也可以买得到，然后持久度又好，妆效又是雾面，然后不会让你的脸整个脱妆或者是浮粉之类的，就可以选择菲蜜的这个系列。那依据肤质呢，我还是依然就是推荐大家，如果是敏感肌啊，然后比较容易干燥肌肤的话，真的就是遮瑕膏加粉饼这个组合非常的完美，就是它既可以让你的瑕疵不见，然后也可以确保你的肌肤是相对比较安全的，然后也不会有浮粉的状况发生。那如果你是混合肌到偏油肌的话呢，我觉得粉底液会比较适合你，因为它非常的轻薄薄透，也不用担心出油之后你的底妆会变得很可怕，它在脸上的表现是非常稳定的。说到这里，大家应该都知道这个国民底妆系列要如何挑选的吧。我觉得大家可能平常会很在意说，哦，用了什么粉底液啊会脱妆，或者是用了什么粉底液不适合。我觉得那是因为你可能还没有找到适合自己肤质的底妆。今天刚好借着这个机会，就可以顺便跟大家说，就是自己的肤质要如何挑选底妆会比较容易达到心目中完美的妆效。毕竟还是开价产品，就是各大通路都有，所以你们就是自己去摸摸看挑挑看，大家就会知道最适合自己肤质的产品是什么。如果你们喜欢今天的影片，就记得帮我一个喜欢，然后记得订阅我的频道，我每个礼拜都会有新的影片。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啦，大家拜拜。